好家伙，马斯克这回是真不装了。就在中国春晚那场融合了传统舞蹈与尖端机器人群演的高科技大秀落幕后，全球网友赫然发现，这位特斯拉与 SpaceX 的掌门人，被视为美国创新旗手的钢铁侠，竟然在自己的社交媒体账号上高调转发了相关片段，并配上了一连串惊叹与点赞的标志。这一下，可是在平静的国际舆论湖面投下了一颗深水炸弹，激起的何止是千层浪。要知道，当下正值美国特朗普政府对华技术竞争态势空前紧张的敏感节骨眼，从 5G 到人工智能，从半导体到航空航天，中美之间那看不见的科技铁幕被拉得越来越紧。在这个节点上，任何一位具有全球影响力的美国科技巨头，其对中国技术成果的公开表态，都不再是单纯的商业或技术交流，而被瞬间置于地缘政治的聚光灯下，被各方用放大镜甚至显微镜来审视和解读。马斯克的这波操作，无疑是亲手点燃了这场舆论的燎原之火。在中国国内的网络空间，这一举动被迅速解读为来自世界首富、科技狂人的官方认证和崇高致敬。无数自媒体和网友陷入狂欢，纷纷评论道：连马斯克都服了，这是最好的文化输出加科技广告。中国制造又一次惊艳世界，获得国际顶级大佬背书。画面中那些与舞者精妙协作、动作流畅划一的机器人，不再仅仅是春晚舞台上的一项节目，其象徵意义被急剧升格。他们成了中国在第4次工业革命中迎头赶上甚至局部领先的鲜活注脚，是举国体制下集中力量办大事在科技领域杰出的硕果，更是向全球展示其不再依赖模仿，以具备原创性前沿研发实力的宣言。支持者们认为，马斯克作为一个以颠覆人类未来为己任的企业家，其赞美纯粹是对技术突破和美学呈现的纯粹欣赏，是跨越国界的技术宅之间的惺惺相惜，不应被政治化的污名所玷污。然而，在大洋彼岸，尤其是在美国部分政界、媒体和战略分析圈层中，马斯克此举引发的却是截然相反的轩然大波和尖锐刺耳的警报声。批评者们的炮火异常猛烈，他们指责马斯克此举绝非技术无国界的浪漫想象，而是一次极其不负责任，甚至带有背叛色彩的危险信号。在特朗普总统高举美国优先大旗，反复强调要维护美国在关键科技领域绝对领先地位，并对中国相关企业和技术实施一系列限制措施的背景下，马斯克作为一位拥有庞大政府合同、其产业深度关乎美国未来竞争力与国家安全的标志性人物，其公开为被华盛顿视为战略竞争对手的技术成就站台喝彩，无异于在盟友和公众面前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福克斯新闻等保守派媒体的评论员已迫不及待地将此事件定性为科技巨头的意识形态滑坡，质问马斯克是否还记得自己的国籍和企业的根基所在。一些国会山的对华鹰派人士更是发出呼吁，要求重新审视马斯克旗下公司与美国政府合作项目中的可靠性与忠诚度问题，暗示其商业利益可能已经与美国的国家安全利益产生了不可调和的冲突。更深层次的冲突在于，马斯克点赞的内容恰恰触及了当前中美战略博弈中最核心、最敏感的赛道之一——机器人与自动化技术。这不仅关乎未来制造业的制高点，更与军事领域的无人化作战、智能化战争形态息息相关。中国春晚展示的机器人群舞，其背后是复杂的协同控制算法、精密机械结构与动态环境适应能力。这些技术的民用展示，很难不让美国的军事战略家们联想到其在无人战车、机器人士兵、蜂群作战系统等领域的潜在军事应用前景。因此，批评者们担忧，马斯克的此番点赞，在客观上为中国进行了一次极具说服力的技术软宣传，可能削弱西方世界对中国技术追赶的警惕心。
甚至可能影响到盟国在相关技术领域与中国合作的意愿判断。这场因一个点赞而引爆的舆论风暴，清晰无误地揭示了当今世界一个残酷的现实：在尖端科技领域，尤其是中美两大巨人竞逐的赛道上，早已不存在真空地带。任何一个具有像旨意义的动作，都会被瞬间吸纳进地缘政治的话语体系中，被赋予超越其本身的沉重含义。马斯克，这位一直试图将自己塑造成为人类命运探索者、火星殖民先驱的企业家，如今却被牢牢钉在国家忠诚与技术普世的十字架上接受审判。支持者与批评者的激烈对立，实质上是两种世界观、两种叙事逻辑的激烈碰撞。一边是推崇技术突破应超越民族国家界限，共同推动人类进步的理想主义愿景；另一边则是立足于大国竞争现实，强调技术优势直接关乎国家安全与霸权存续的现实主义铁律。风暴已然成型，而马斯克这位点火者正置身于风暴眼。他的下一次发言、下一个动作，必将引来更为严苛的审视。这场由春晚机器人舞动引发的关于科技、政治与忠诚的全球大辩论，才刚刚揭开序幕。热闹的春晚舞台灯光刚刚熄灭，太平洋两岸的情报分析室与军事指挥中心的荧幕却骤然亮起。那场被数亿观众视为炫酷科技秀的机器人舞蹈，在专业人士眼中，每一帧画面都被慢速分解、反复审视，其背后的技术密码被迅速破译，并转化为一份份措辞严峻的评估报告。这绝非简单的文艺汇演，而是一场精心设计、面向全球的战略能力宣言。当数十台甚至上百台机器人以毫秒级的精度同步起舞，完成复杂的队形变换与人机协同动作时，其展示的核心能力、超高精度的群体控制算法、极低延迟的通讯链路以及强大稳定的能源管理系统，每一项都能无缝转换到截然不同的领域。那就是蜂群无人机的饱和攻击，是无人地面作战单位的协同压制，是未来战场上钢铁洪流的智能化预演。中国官方话语体系中反复强调的和平利用、科技惠民，在这场极具视觉冲击力的表演面前，显得格外苍白无力，甚至产生了一种近乎反讽的内在撕裂。一边是镜头前和谐欢乐的人机共舞，另一边却是五角大楼和欧洲防务局档案柜里不断增厚的关于中国无人作战平台扩张的机密卷宗。这种言行之间的巨大温差，正是国际社会，尤其是以美国为首的西方战略界最深层的焦虑来源。他们根本无法相信，一个在人工智能、自动控制领域投入如此庞大资源，并取得如此惊人展示性成果的国家，其最终目的仅仅是为了制作更精彩的晚会节目或提供更便捷的快递服务。川普总统任内，其国安团队已多次将中国的科技崛起定位为全政府、全社会模式的系统性挑战。此次春晚的技术展示，无疑为这种中国威胁的论述提供了最新、最通俗易懂的直观证据。更令华盛顿和布鲁塞尔的观察家们脊背发凉的是，这种展示所体现的军民融合深度与广度。表演中的机器人，其核心技术供应商往往同时也是解放军智能无人装备的研发单位或重要合作伙伴。这种从基础研究到产品应用，从民用市场到军用型号的快速转化通道，是美国及其盟友在现有体制下难以企及的。当矽谷的创新还在为商业利润和股东回报争论不休时，中国的工程师团队可能早已在国家任务的指引下，将实验室里的最新算法验证于春晚舞台，而其下一站，或许就是某个高度保密的试验场。这种将举国体制效率与市场活力相结合的模式，被视为中国在与美国进行长期技术竞争，特别是机器人与自主系统这一颠覆性战场上的非对称优势。马斯克的点赞与转发，在这个敏感的节骨眼上，无异于向本就炽热的舆论熔炉里投下了一颗助燃剂。
他瞬间点燃了两派极端情绪。一方认为，这证明了真正伟大的技术本身就具有超越国界的力量，连马斯克都为中国的工程成就折服。另一方则痛斥这是科技资本家有奶便是娘的叛国前兆，是对美国技术优势地位的公然背弃。然而，无论是折服还是背弃，其讨论的基础都已经默认了一个前提：春晚的机器人表演就是一场不挂军旗的阅兵，是一份不加掩饰的技术挑战书。这场表演让世界清晰地看到，在机器人军备竞赛的起跑线上，中国不仅已经就位，而且其起跑姿势融合了令人不安的娱乐性与威慑性。当舞蹈的终点可能通向战场，任何关于技术无国界的浪漫幻想，都在现实政治的铁壁前被撞得粉碎。全球都在紧盯中国的下一步，这些跳舞的机器人何时会换上另一副面孔？而川普的华盛顿又将如何回应这份来自东方的充满节庆气氛的战略咨文？这场由齿轮和城市马编织的暗战，序幕才刚刚拉起。好，戏看到这儿，美国那边算是彻底坐不住了。马斯克这轻轻一点赞，在华盛顿那些战略分析家的眼里，不亚于在平静的湖面扔下了一颗深水炸弹。他们心里跟明镜似的，这哪是什么科技大佬的普通转发，这分明是硅谷资本用脚投票，对东方竞争对手一种近乎战术承认的信号。这信号穿透力太强，直接捅破了那层名为技术竞争的窗户纸，让一场原本在实验室里、在行业会议上、在专利文件里进行的暗战，彻底摆到了台面之上，暴露在公众的聚光灯下。川普总统最受不了的，就是有人敢公开挑战美国的第一，更何况是在机器人这种被五角大楼视为下一代战争规则改变者的关键赛道上。中国春晚那场表演，在美国军方和情报机构的评估报告里，已经被迅速定性，这根本不是娱乐，这是一次高度成功的技术威慑展示，是一次面向全球的战略力量投送演习。其目的就是宣告，在从仿生学到集群智能，从执行器精度到 AI 决策速度的整条技术链上，中国已经具备了体系化突破和快速工程化的可怕能力。这下，美国的战略紧迫感瞬间拉满，从警惕观察模式切换到了全面应对档位，核心冲突点尖锐得像一把刀子。马斯克作为美国创新标志性人物的暧昧姿态，与中国官方主导的极具视觉冲击力的技术成果展示，这两件事叠加在一起，精准地命中了美国战略界最敏感、最脆弱的那根神经——技术领导地位的动摇，及其可能引发的连锁性地缘政治崩塌。在他们看来，机器人不仅仅是机器人，它是未来陆军的骨骼，是后勤革命的引擎，是城市巷战的噩梦，更是替代人类士兵承受伤亡的政治工具。中国展示的不仅仅是会跳舞的关节，更是大规模生产这些关节的工业能力，是驱动成千上万个关节协同作战的 AI 大脑。这背后的意味，让五角大楼的将军们夜不能寐。他们彷佛看到，未来战场的优势天平，正在因为一次春晚表演而开始发生肉眼可见的倾斜。反应是迅速且多管齐下的。首先，在国会山，那些常年对华强硬的议员们，如参议员卢比奥、众议员加拉格尔等人，已经开始密集起草和推动新的立法议案。他们的口径高度一致，必须将中国的机器人技术突破视为与高超音速武器、反卫星能力同等级别的国家安全威胁。这些议案的核心内容将直指要害：全面审查并切断美国高端零部件对中国机器人相关企业和研究机构的供应链，扩大实体清单范围，将更多中国的机器人公司乃至其背后的 AI 算法研究团队列入其中，严格审查中美之间在机器人、人工智能基础研究领域的一切学术交流与合作项目，防止技术泄露。
一场以国家安全为名的更精准的技术绞杀战，正在立法程序的快车道上飞驰。与此同时，国防部的预算天平正在发生剧烈调整，更多的资金和资源将像潮水一样涌向那些被寄予厚望的美国本土力量。波士顿动力公司，这家曾经以震撼世界的大狗和后空翻机器人闻名的企业，将不再仅仅是 YouTube 上的明星，它会收到来自国防高级研究计划局和陆军的更密集、金额更庞大的合同订单，要求其加快将实验室炫技转化为野外实战装备的速度，特别是强化其产品的环境适应性、负载能力与战场生存性。而马斯克自己的太空探索技术公司，其在星链星座和可重复使用火箭领域积累的优势，也将被五角大楼以新的眼光审视。军方可能会深度介入，要求探索将快速反应的太空发射能力与无人作战平台相结合的新模式，或者支持其开发军用版本的擎天柱机器人，确保关键技术的美国血统纯正且可控，保密等级全面提升。这些项目的进度细节将被更厚的帷幕遮盖，一切只为了在下一轮亮肌肉时，能拿出比春晚舞蹈更令人胆寒的东西。这一切的连锁反应，标志住一个根本性的转变。中美在机器人领域的竞争，已经从企业间的技术赛跑、实验室里的论文比拼，升级为两个超级大国之间公开的、系统性的、举国体制支撑的战略总对抗。这不再是单纯的商业问题，而是关乎未来军事霸权、产业主导权乃至全球秩序领导权的核心博弈。川普政府一贯的美国优先策略，在这一领域将展现出其最强悍、最不择手段的一面。他们不会允许任何对手，尤其是在他们认为最具战略威胁性的领域，通过任何形式，哪怕是看似人畜无害的春节晚会，来动摇美国的根基。这场由齿轮、代码和国家意志共同驱动的竞赛，发令枪已经响过，双方都已经冲出起跑线，而赛道的前方弥漫着浓浓的、不容忽视的火药味。世界的目光此刻都紧张地聚焦在这条全新的赛道上，等待着下一次更激烈的碰撞。然而，这场竞赛掀起的滔天巨浪，绝不仅仅限于太平洋两岸的擂台，它正像一场剧烈的地缘政治地震，其冲击波将无情地撕裂数10年来苦心编织的全球产业链与科技合作网络，并将人类置于一个前所未有的科技伦理悬崖边缘。核心的冲突点已经赤裸裸地摆在台面。当中美之间的机器人军备竞赛从幕后走向台前，从按刘永栋升级为公开宣誓，全球每一个科技企业、每一条精密供应链、每一所顶尖实验室，都将被迫面对一道残酷的选择题：战美国还是战中国？这道题没有中间选项，非此即彼。过去那重中国工厂生产，美国设计晶片，欧洲提供核心算法，日韩供应关键材料的全球化协作蜜月期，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走向终结。川普总统的美国优先从来不是一句空话，它意味着技术壁垒的极限筑高、供应链的强行脱钩，以及对所谓战略对手技术追赶的全面绞杀。美国商务部的实体清单将不仅仅针对华为，任何被认为在机器人、人工智慧、自动化领域可能资敌的中国企业乃至第三国企业，都可能被毫不犹豫地列入其中。反过来，中国力推的自主可控供应链战略，也将以前所未有的力度和速度推进。国产化替代不再是备选方案，而是生存铁律。这种撕裂是系统性的、残酷的。想象一下，全球顶级的机器人减速器供应商，还敢不敢同时向波士顿动力和中国的机器人军工复合体供货？为特斯拉自动驾驶提供图像识别算法的欧洲初创公司，会不会在一夜之间收到来自华盛顿的温馨提示，要求其终止与中国自动驾驶公司的所有合作？麻省理工学院、斯坦福大学的实验室里，那些来自中国的
才华横溢的博士生和博士后。他们的研究方向和数据访问权限会不会受到更严苛的审查与限制？学术无国界的理想，在国家安全的铁幕面前，脆弱的不堪一击。这不仅是市场的分割，更是知识与创新洪流被人为筑坝拦截。中国拥有庞大的应用场景、海量的数据资源和强大的制造业整合能力。美国则掌握着最顶尖的基础研究、核心的晶片设计与制造工艺，以及全球资本的流向。原本，这两者的结合能爆发出最大的创新能量，但现在，双方都在试图打造一个闭环的、排他的，从基础科学到终端应用的完整科技帝国。这将导致全球科技进步的效率被严重拖慢，资源被巨大浪费，形成两个甚至多个并行却隔绝的科技星球。对于欧洲、日本、韩国等其他科技体而言，他们将痛苦地被夹在中间，被迫进行精细而危险的走钢丝外交，在经济利益与政治站队之间寻求几乎不存在的平衡点，稍有不慎，便会招致来自某一方的严厉打击。更为严峻且迫在眉睫的危机，在于科技伦理防线的全面崩溃与全球安全困境的急剧恶化。当机器人和人工智慧技术被明确地、大规模地导向军事化应用时，人类正亲手打开一个连自己都可能无法控制的潘多拉魔盒。这不再是科幻电影里的场景，而是正在发生的现实。美国国防部高级研究计划局早已将人工智慧作为第3次抵消战略的核心。无人战车、无人舰艇、蜂群无人机、AI 辅助决策系统的研发与测试从未停止。而中国在军民融合战略的深度推进下，其民间展示的足式机器人、无人机集群技术，转化为战场杀伤力的路径短得惊人。马斯克点赞的春晚机器人舞，其背后的协同控制算法，稍作改造，便能指挥一群无人机执行精确打击或战场侦察任务。这引发的伦理与安全挑战是颠覆性的。首先，是战争门槛的危险降低。当战争的代价可以由冰冷的钢铁和硅基晶片承担，而无需付出本国士兵鲜血的直观代价时，决策者发动战争或进行军事冒险的心理门槛会无形中大幅降低。川普总统以形势不可预测著称，若其认为使用无人机集群或 AI 作战系统可以干净利落、低成本地解决某个地缘争端，后果将难以预料。其次，是杀人机器人的自主权边界问题。虽然目前各国表面上都在讨论给予致命性自主武器系统必要的人类控制，但在激烈的军备竞赛中，为了争取那0.几秒的决策优势，将开火授权逐步下放给 AI 算法，几乎是一个难以遏制的技术惯性与战略诱惑。这从根本上挑战了国际人道主义法的基本原则。最后，是难以预测的系统性风险与军备失控。高度复杂、自学习、自适应的 AI 作战系统，其行为可能在特定战场环境下出现甚至开发者都无法理解的突现行为，可能导致误判、冲突意外升级，甚至触发连锁反应。更可怕的是，这类尖端技术存在被恐怖组织或非国家行为体通过网络攻击等手段获取或篡改的风险。一旦发生，全球安全形势将瞬间滑向深渊。各国政府，尤其是中美这两个领跑者，正陷入一个前所未有的创新安全悖论与商业战略困境。一方面，为了赢得竞赛，必须激励甚至放任技术的野蛮生长，打破一切伦理与规则的束缚，这会急剧放大上述安全风险。另一方面，为了控制风险，又必须试图建立国内外的监管框架，而这必然束缚技术发展的手脚，可能导致在竞赛中落后。同样，科技巨头们如谷歌、特斯拉以及中国的百度、科大讯飞等，也面临着撕裂。他们的商业成功依赖于全球市场和开源合作，但他们的核心技术又越来越被本国政府视为国家战略资产。
要求其选编战队，甚至直接为军方服务。谷歌员工曾为公司参与 Maven 军事项目而大规模抗议。这类内部政扎在未来只会更加激烈和普遍。川普政府对此的态度预计将极其强硬，要么成为美国队的一员，接受国家战略的指引，要么就等着被边缘化，甚至被惩罚。在这种高压下，科技公司的不作恶信条将面临最残酷的压力测试。综上，这场由春晚一个节目意外引燃的机器人军备竞赛公开化序幕。其真正的破坏力远超军事对抗本身，它是一把精准手术刀，正在肢解全球化的技术筋骨。它是一面放大镜，凸显了资本、技术、伦理与国家权力之间无法调和的深层矛盾。它更是一声凄厉的警报，预告着一个技术狂飙突进，但规则严重滞后、对抗加剧而信任崩塌的动荡时代的来临。世界各国，无论是否情愿，都已被卷入这场由中美主导的、关乎人类未来命运的科技总对抗之中，而留给人类思考、谈判、建立护栏的时间，正在滴答作响中飞速流逝。